小孩子的把戏。 我的耐心有限。
继续下去，直到有人死掉。样本似乎很完美。神奇了，烈焰烧毁一切，只有我们能幸存。要做什么？我等不及要出去了。小孩子的霸气，混沌统治一切。没有暗影，没有光。
来看看我今天的运势如何。小孩子的把戏，小孩子的把戏。